这乱世，生命如草芥，要想终结这乱世，总该有人要站出来。吾等此家破贼，不孝弟狗，誓不还。东家曾言，男儿何不带吴钩，收取关山50州，以此谢苍生。吾等绝不做匹夫，敢去否？同去下。徐坊主，小侯爷令我在此等候多时，有劳天兄了。生活在太平时，谁愿自家远行？但生在这乱世，谁又能独善其身？勒紧马步，天亮之前必须赶到下一个镇子。东家，我有点看不下去了。先走，东家，我说了，天亮之前必须赶到下一个镇子。是。这。主子，按照时日来说，小东家应该到了边关。桂英，照顾好小东家的庄子，要是有哪个不长眼的，你就动刀。出了祸事，自由我来扛。主子，放心。少爷若想去送，该早些的。小东家都走远了。老子才不送呢。他去边关，不仅是顺了我和小桃桃的意思，更是要谋出一条路。这世道哪哪都是黑的，小东家想要起事，这2000里边关便是他迈出的第一步。东家，这就是梅子林了。这里应该就是常四郎说的地方。哥儿几个催马，继续向前赶路。东家，有些不对劲儿啊！该抬刀了。江山雾笼烟雨遥，10年一届，斩皇朝。是小东家吗？正是。可有公证？陈家桥拜谢东家，拜谢东家。请起，诸位，请起。东家这一轮来的正是时候。内城那边的消息是从西北江召回来的10万骑卒，开始支援边关。当初小侯爷说过，当10万援军开始奔赴边关，便是我出骑兵的时候。西北边疆还有兵，但都是一些头发花白的老兵户了。还有就是一些流民和牢犯，这些人即便有心，也打不了什么硬仗，但好歹也有10万的人数。若是按照我自己的意思，我定然是不想帮着烂疮朝廷。但常少爷说，我等并非是救朝廷，而是在救民。与其去杀10个贪官，都不如救这一轮的边关烽火。常少爷倒是个妙人。
怪不得你们愿意给他卖命。东家说这话不对的，往后我这80余人，只归东家调动。哎，硕士能活着回去，去留，诸位自行决定。听东家的，听东家的。河州的情况如何了？早些时候，听说河州北城门那边有数以万计的难民，但后来都被一个破敌将军给带兵围杀了，人头堆入箩筐，冒了军功都入兵部，好像赏了不少银子。那将军名叫赵青云，不错。小东家放心，我赵青云这一生与敌人势不两立，此生之所愿，为报国安民耳。希望我没看错你。诸位，我等出边关，生有所去，死有所归，也不枉英雄一场。愿将腰间3尺剑，烽火萧萧斩北敌。诸位，且随我往北去驼头山。好。莫往前，否则老子晒刀了。晒了刀，莫不是真做老匪了？敢问一句，是哪家大王？袁家的，找一位叫风秋的人。可有公证？来人了！我还以为侯爷把我们都忘了。各位，请跟我来。走。这是封将军。内丞许穆拜见将军。这位东家，郭姓侯还说些什么？他说你们都是调乱的好汉，这一轮便让你们跟着我。小东家有所不知啊，当年郭姓侯离开边关，我等这3000人，真恨不得随他同去。幼帝登基，朝堂内乱，朝堂怕郭姓侯改朝换代，早早去了他的兵权。我们这3000人也同样去了官家的身份，如今就像丧家之犬，无根无凭，
蛰伏在这边关的大烽火之中。我现在不是将军，少东家，称我冯丘便可。今后，您才是这青龙营的将军。青龙营，东家，几年前的青龙营，乃是破敌的第一营，据说该有2万人，大都殉国了，只剩这3000人。他们的身体，有的被马箭射碎，有的被崩石崩烂，有的被敌人抓去喂了狼，还有烧成了炭粒。但是小东家，我们3000人都说了，宁死也要死在边关，替小侯爷看好这江山。小侯爷说，若铮铮铁骨，且万死不辞，我等就是大计的长城。侯爷告诉我等，大计风雨飘摇，我等身为士卒，若守不住这江山社稷，还有何脸面回到内城救我们的父母妻儿？如今3000青龙营早已一无所有，唯有舍生忘死之志，无所匹敌。龙腾长风冒眉间，火雨之间气如烟。这人间，若有一日天下太平，边关安和，我要带着兄弟们去长阳最大的酒楼，去喝几碗烈酒，去即将吃几位桃花女。不去藏富美心，如一之间，心如烟。败诉！败诉！小东家，国姓侯近来可好？闪了风寒，咳得有点严重。哪里是什么风寒？侯爷2年前在边关受了箭伤，险些射烂了胸膛，撑着身子，带着我等骑马奔波了3日，连拔了敌人在庸关前的4个营寨。记得那一日，边关下了大雨，700里外的庸关尚未被打破。侯爷带着伤、单人一起从边关回内城述职，沿途的百姓都冒着大雨恭送侯爷。若不是为了朝廷耽误了医治，如何能落下如此一政？对了，冯丘，入境边关的局势如何了？那个破敌将军还算有些血性，并没有弃城逃走。如今敌人大军已经增至13万，
河州的守军加上民夫，总计不过4、5万。再过几日，西北疆的10万老兵也能赶到。唉，即便是如此，我估计河州也守不住了。北地节节胜利，士气会越来越高涨。反观河州那边，未战先怯，顶多是靠着一股怒劲仓皇而守着。有无办法越过河州去望州？我等不是要驰援河州吗？我等去河州守城，不过是杯水车薪，顶多是作为炮灰使。侯爷说了，我们的作用是做一支骑兵。那小东家打算怎么做？越过河州，到敌人的后方做团战搅屎棍。就凭我们这些老东西？苦心人，天不负。你们在这边关卧薪尝胆，我相信3000老卒可吞敌。有志的人，事情终能做成。敬拜青龙营的3000将士，可愿随我徐牧一道，杀这一轮边关烽火，交手破敌？同去，愿随赴死。同去，愿随赴死。魏将军，地图，请。这一次，狄狗子是要吞并我大计，13万大军都已经围在河州门口。从河州到望州有200里地，敌人的辎重粮草应该都是从望州输送而来。自然是。狄狗山旗有屠城的毛病，并无民夫输送，他们的粮草辎重都是由千人队分批次的输送。凤秋，劫粮道如何？劫粮道？木哥，要入夜了。东家，附近有敌人骑马夜巡，有多少人？2000余人。凤秋，你带300人，从这边出去往右，用树桩堵住官道。陈先生，你带500人，用同样的方法往左，把路也堵了。是。东家，那我等做甚？陈胜，你也带500人，就埋伏在对面，记住，切莫有相对。东家，你猜的果然没错，他们定是携带了粮草辎重，不敢走官道，朝这边来了。周孙，陷马坑挖好了吗？回东家，两边都挖空了，马车一过便会塌，能陷4、500骑。坑里摆了400根地锚，人和马都跑不了。听我的口令，一旦陷马坑塌了，立即动手。不对劲，薛尚公在，把他射下了。好，可以。真怀念当初攻打望州的时候，城门一破，便入城门烧杀，那些嫩花花的气人女子，
奸的奸，杀的杀，剩余的老弱病残全部为了我的鹰。知道为什么我的鹰会双眼如炬吗？都是全部吃了气人的眼睛。啊，我的声音呢？想必是去吃人了吧？不对，我怎么感觉背后凉凉的？这100多里路段，气人都被杀光了，都侯莫要担心。这一次，合着的技人很麻烦，小心点儿。你去前面探查一下。是，这。视线马克，小心有埋伏！就是现在，上！四虎，还记得我对你讲过什么吗？小的，吾乃大计之虎，最大的军功是我的呀！原地警戒，警戒！烈火翻身告别，狂欢时分前无了，在逃亡中灭绝，万民血染帝国，游离在荒野，人在难追杀，与绝望的太多，希望永于经典。看谁不再忍受沉默，心难和正在沉睡的我，冲撞随命运枷锁野火，烧尽残破。看谁不再忍受沉默，心难和正在沉睡的我，冲撞随命运枷锁野火，烧尽残破。有人跪在灰烬中，有人抬头怒火，在夜里高歌血，有人烧呐喊出嘶吼。老将军，战子如何？死了130余兄弟，伤了200有余。天兄，稍后清点马匹。东家，若不然，我等再劫杀一轮。不行，我们在此劫杀已然是暴露了。小东家，不如取了马匹，立刻远遁，之后再找机会。什么味道？东家，这是伙食。凤秋，你说敌人接下来会如何？我们动了辎重队，敌狗一定会派重军前来绞杀的。每人骑1匹马，换了敌人的袍甲，再带上5车伙食，余下的伙食、辎重、粮草，全部推到官道上烧掉。这小东家，这是为何？诸位，我等只有3000人，若是参与河州守城，不过杯水车薪；但若是我们趁此机会拿下望州，便可以将10几万的敌人大军堵在2头中间。待10几万敌人大军粮草用尽，定然会军心生变。夺下望州，敌人
定会有大军来袭。我等只有3000人，没有援军，只能死守望州，至少要守到敌人10几万大军粮草断绝，无力再战。到时候，河州的守军出城绞杀，不仅解了河州之围，也是一场史无前例的大胜。这一仗要是守不下来，我们所有人都得死。不错，北敌人定会派大军来围城。但是，虽然我等只有3000人，但这一轮并非是我等的死期，而是我等的天赐良机。若是我等有以1当10，则是3万大军；若是我等以1当100，则是30万大军。谁敢言我等兵微将寡？吊着卵的，便随我徐穆，长枪所指，夺下望州。听东家的，听东家的，听东家的。恭喜破敌将军有力不世之功啊！走走走。敌人这几日偃旗息鼓，怕是不出3日会再次来犯。我等还是不能松懈。要是再打几场胜仗，这破敌将军说不定要封侯啊！破敌，赵将军无愧此名。我等驻守河州，为的是报国安民，至于什么封侯拜相的，我没想过。将军，酒都温好了，你看这个，刚养了半月的牛犊，给您下酒。破费了。你站在这儿，是让我请你吃酒啊？啊？我率10万兵回营，助你们守河州，3日不到，损失2万。你们萧峰营喝酒吃肉我不管，为何不给我等开军粮？想让我等死吗？朝堂有言，若是尔等立下军功，便能迁去内城，恢复济民身份。连将军怕不是忘了自己是何等身份？要想摘掉最沉的帽子，你得立功。等一下。这几日你们也算有功，这算是赏你们的。只是军粮的事情，日后莫要再提。娃娃，你叫何名啊？我叫喜弟。哦，我叫连勇。想当年呐，我23岁时便率10万兵户征战西北疆，7日破狼关，让所有叛军闻风丧胆。那时的我们，长刀破浪1000尺，攻如霹雳险境。若不是朝廷议和，再给老子们20年，定然将敌口整个草原都打下来。
可如今呢，人老了，刀也朽了，这大计的江山也是风烛残年，我就想不通，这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怎么大计便经不起打了？我看爷爷刀老人未老。你说的对，刀老人未老。我呀，19岁开始立志报国，倾尽博采铸就了这把刀，销售破敌。转眼47年风雨，刀老了，人未老。正所谓明池星驰风宝剑，此君一夜斩地满啊！来，这是牛肉，爷爷送给你。如果有一天爷爷战死了，希望你能记住这个牛肉的味道。想要天天吃牛肉，就要将敌口赶出去。阿弟，还给将军。哎，无妨。我连勇一把年纪，其实难得跟孩子吐露心声。你呀，将这肉给大家伙也分分，尝一尝啊。将军，我这里有找来的药草，可治痢疾，送与将军一些。一介村妇，难得失礼。我东家教的，做人切莫疏恶，也切莫忘恩。谢了。大人，能否再赏一碗吃食？去！一天天的就知道吃，等敌人来了，你们全部都得死！所有人，无论老少，都给我补成强去！娘亲，喜妹不怕，娘亲在。娘亲，我想东家了，我们不去内城寻东家吗？2000里边关路，无马无车，我们会死在路上。你还记得东家说什么吗？记得，东家让我等莫忘了，我们是徐家庄的人，男的带卵，妇女背弓，我们要靠着股狠劲儿活下去。东家，查清楚了，城内至少2000守军。陈胜，霞儿和青龙营的兄弟们可休整好了？已经整装待发，随时可以攻城。小东家，我们3000人攻城，
敌狗军有2000守军，有点难搞啊。确如老将军所言，但兵法有云：实则为之，武则攻之，败则战之。陈胜，望州城你熟悉，你带几十人蛰伏进去，见机行事。东家放心，我等定会里应外合。我也去。胜哥，侠儿们轻功好，送你们一程。此去凶险万分，若是势不可为，立刻翻城墙逃出来。我会把所有的马匹都放在林子里。东家，我等既随东家来了边关，便不会逃。就是，好。好，就等你们这句话。你记着，若是今夜无雨，便用火箭烧城。我记得那城南的油坊有一处地窖，那里边应该藏有火油。你点火，我们攻城。东家，我城内的家中尚有一瓶好酒藏在地窖中，等我放了火，在城内等着你们，与你们畅饮。好。在荒野，人在难留下，你绝望的太多，希望永远信自然。看谁不再能忍受沉默，信那个正在沉睡的我，冲撞随命运枷锁野火，烧尽残破。看谁不再能忍受沉默，信那个正在沉睡的我，冲撞随命运枷锁野火，烧尽残破。兄弟们，怎么共赴国难？日后有人提起，一定会说青龙营和徐家庄的人都是掉卵的好汉。这一轮，我们要让敌狗知道，东家，人手已经布置好了，让我等先上吧。陈先生，你们只有50人啊！人虽少，却有破阵之志。东家且看好。无论众寡，长驱直入，敌虽10万，无一人能破我。大鸡之虎何在？死虎在此！随我出征！杀！连跪在灰烬中，有人抬头怒吼。在夜里更和血肉下出别管我，快去开城门！
所有人快去开城吧！木哥，这城门打不开啊！东家，城门已开，杀了他们！有人跪在灰烬后，有人抬头怒吼，在夜里高歌血，又燃烧那暗土地。让我脱！冲吧！生哥，生哥，生哥！接着来，别松劲儿。怎么样？能喘气儿了。当初老官差赴死在北城门，大秦的旗帜不能倒。诸位，开战吧！而田松为死离开望州，这一轮更像是一场救赎。田兄，我们打下望州了。我们打下望州了。列位，我们打下望州了！我们打下望州了！
我们打下王州了，打下王州了！刘王，我猜劫粮的那伙人定是继任的大将，深谙兵法布阵。李破山都已经死了，那国姓的王爷也没了兵权，现在的大计就是个废物，何来的大将？劫了我的粮食，就觉得可以动我的筋骨。哼哼，先前储备的粮食如何？收拢来的粮食和辎重，早就已经藏好在望州了，不日便可抵达前线。吕王，请放心，这一次至少有好几个部落一同前往望州，护送10000余人。传令下去，粮草和辎重一到，立刻攻打河州。报告大王，望州城失陷了。你说什么？有一股3000骑的巨人夜袭了望州城。我们已经彻底把河州城围死了，连根毛都飞不出去。这些人是从哪里来的？有没有可能是劫粮的那批人？哦，先劫我粮食，再夺我望州城，这是要断我的后路啊！这个继任他不简单，呵呵，可惜了，他只有3000人，在我10万北狄铁骑的面前，也只能蚍蜉撼树。号令全军将士，随我夺回望州城，我要把他们全部杀掉！是，等等，把那个3000人的统领给我活捉了。我要看看是什么人敢偷袭我10万大军。是。小东家，昨夜这一战，殉国者至少500-600人。如今我等只有2000余兄弟驻守着望州，若想打赢这一仗，恐怕还需要河州的驰援。陈先生，河州情况如何了？东家，河州已经绝粮了，很多民夫和百姓都被活活饿死。若没有那些老兵户的支援，河州早被打烂了。那赵青云只会拿民夫填城河。小东家，若是再遇见他，还会拿他当故人吗？我等已不是一路人了。若是再遇见他，我一定狠狠地揍他一顿。东家，东家，望州城内的情况已经派人摸查清楚了。望州城内竟然储存着大量粮草。东家，我没事了，我还能打的。凤秋，
我们只要守住望州，就是断了敌人的后路。谨遵小东家令。东家，东家，东家，我与周洛两个方向探查，获悉敌人正在赶回望州。东家，河州之围是解了，但我们怎么办？怎么办？3000人守10万大军，徐牧啊，徐牧啊，你说怎么办？诸位，敌人已经弃了河州，直奔我望州而来。虽然我等只有3000人，但若是河州的守军出城追击狼狈不堪的敌人，定能反败为胜。周孙，这一带你熟，你带几个少探前往河州求援，记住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是，东家。倘若是不出兵呢？好了，莫说了，都随我下去，我有事和大家讲。不瞒各位，10万敌人大军正在奔望州而来。我徐牧问各位，你们怕不怕？此有何惧？就怕杀不上敌狗。可是我怕。我徐牧这辈子最大的念想，莫过于有一日赚够了银子，做一个富贵的安乐公，带着我庄子里的人平平安安的过好日子。但是这混乱的世路，偏要举起了鞭子，把我等鞭得体无完肤。既然活不下去了，那便战！这一轮，我等2000余人，可能是有去无回了。若是有家眷的，便留封家书吧。但是你们记住了，这一轮不论输赢，你等皆是救国的英雄。是死对东家，是死对东家。木哥，俺还没娶老婆，那你写给谁啊？你写给小嫂子吧。那我写什么呢？河州城报，望州喜报，望州城已经克服，望州城已经克服。报，将军，望州城已经克服，望州城已经被夺回来了。你他娘胡说什么？信不信老子砍了你！将军，望州失地确实已经克服，先前北敌10几万大军停战，也是他们截了粮道，解了河州之围。若是这样，岂不是说这破敌的头功实在是另有其人？将军若不信，可以生一道狼烟。去，点燃烽火台。是，点燃烽火台。行伍里的说法，1道狼烟为谢华，2道狼烟为求援，3道狼烟则是寓意着敌人口关，危在旦夕。主子，边关的军报。
好啊，好啊！主子，这是什么喜报？小东家打下望州了，北敌10几万大军，尽数被我大计围堵于2城之中。北敌大军却粮草四众，要不了多久，便会击溃兵变，士气崩塌。妙啊！小东家真是妙啊！他赵青云要是不傻，这时候便知道要配合望州的小东家，趁着北敌人示弱，出城围杀一波。这不仅是驰援望州，更有可能是我大计100年来最出彩的一次破敌。顾英，我从未想过小东家会这样选择。主子怎么说？如果我没猜错，北敌大军在惊变之后，那位陆厉王将会带着大军折返，复而攻打望州。主子也就是说，小东家要带着不到3000的老兵，去守住10几万大军的攻关。确实。赵青云那个狗妇，若是误了这一轮大事，我誓要杀他。不行，我要入殿启奏齐本，让兵部催促赵青云速速出军。主子不急，这样做，朝中的老狐狸一定会参你。参吧，我袁桃能死，但大计不能忘。撤离河州，支援望州。我守了这么久的河州，驱逐满意的头功本就应该是我的。将军，望州斥候来报，请求河州支援孟州。而且我听说，这次打下望州的骑兵曾是您的故人，名字叫徐牧。居然是他？但朝廷并未告知于我等啊，莫非是义军？将军，若真是义士，何不让那帮老兵替我们卖命？郑都尉，说来听听。若真如将军所猜的那样，他们这次出兵定无身份。若是战事失利，他们就是替罪羊；若是胜了，军功就是我等的。话虽如此，但朝堂并未下令让我等出兵啊。要是朝堂上面怪罪下来，该怎么办？若是那帮老兵私自出兵，那就怪不得我等了。好，随我去见见连勇。是。连将军，你说这北敌10几万大军被困在2城中间，敢问老将军有何高见？出城杀敌。杀的哪门子敌呀？外头的北敌大军可还有10好几万呢。再者说了，敌人善射，我等兵力不足8万，出城和他们打遭遇战，就是速死。
地狗没有打合中，说明他们粮道被劫，辎重缺失。而且近些日子，我每天在城头转，发现敌人收拢草料的数量越来越少。你以为北狄饿到吃草料了吗？老将军莫不是上了年纪，脑子中风了？草料少，说明敌国的营中马匹少。近日无战事，缺马的原因只有一个，他们在杀马充饥。老将军，这样如何？虽说朝堂并未下令让我等出兵，但此举乃是大破北狄的大好时机。我赵青云封你为先锋大将，你可带着本部人马出城迎敌。若是朝堂怪罪下来，我自会帮你说情。对了，如果老夫没记错的话，赵将军想当年也是望州城童子营一位吊卵的汉子吧？童子营啊，整整3000人，死守望州城，百姓为了纪念他们，方圆100里皆是碑文，何等的壮哉啊！那连某便去吧。诸位，尔等接着从年少轻华便离开故土，跟随我保家卫国，提刀立马，征战西北疆。一转眼40载，很多兄弟早已埋骨边疆，可我们呢？我们还活着，活到了两鬓斑白。你们现在早就到了颐享天年的年纪，可又因为我不同意议和，被群臣弹劾。可罪臣又如何？从前的我们和现在的我们和当初的我们有什么不一样？若是盛世太平，你们应该子孙膝下，颐享天伦。可如今敌国就在眼前，我们不到，白活了古来稀呀！不能提刀却敌，这是何等的遗憾！兄弟们，你们可否愿意再次跟我阵前杀敌呀？愿意！东家，你可真是神了，连这个东西你都造了出来。小东家，此乃破敌利器呀！方才已经试过了，死虎最多能打500多步，估计是极限。可惜啊，没有大些的五行弹簧。木哥，啥是弹簧啊？不重要。周孙，陷阱挖得如何？东家，
壕沟挖了2圈，陷阱也挖好了。只有最后的2000人。说是赵青云不驰援，哪怕死战不退，几乎是守不住。只是时间长短罢了。杀！啊！这家伙终归是要负重前行一回了。10几万的北狄大军放弃河州，负而攻取望州城。全军攻城！进，去给我上！风老将军，你率800人守在西侧。传令。陈先生，守城物资调配的事情便交给你了。好的，东家。陈胜，你率50人掌管2部投石车。得令。四虎，你力气大，负责投石。听母哥的。许长公，你待在城头，负责找到陆厉王的位置。是，东家。天兄，魏峰，你们2人率部攻城。